这个地段呢是绿孔雀的栖息地，绿孔雀呢在中国的分布已经不足500只了，已经远远的低于了大熊猫和滇金丝猴的数量。我们一开始的时候了解到这个是绿孔雀的栖息地，但后边看到其实它是非常难得的、非常少有的热带季雨林的这样的生态系统和热带雨林片段的生态系统。我们认为它们和绿孔雀共同组成了这样的一个非常珍贵、非常难得的生物多样性的系统。栖息地在上游，大坝在下游，一旦蓄水全部给淹没掉了。我们发现其实这个水电站根本不是把它的发电用于民生，每年的全部发电量全部用于高耗能的矿业的产业当中。这一带很多都是尚未被发现、尚未去进行调查的这个地带，我们不能让这一片区域还未被发现已经被毁灭。所以呢，我们就提起了这样的一起保护绿孔雀的环境公益诉讼。我们起诉的是两个被告，嘎洒江一级水电站的施工方，然后第二个呢是负责水电站工程项目环境影响评价的制作方。在未来的淹没区发现了新鲜的绿孔雀的羽毛，发现了新鲜的绿孔雀的排泄物，可以去证明它有非常多的这种活动的痕迹。是7月份提起的这个环境公益诉讼，8月份的时候这个水电站暂停施工。一般的法律两次审议就可以过，但那三次审议呢就是比较多的。但是呢我有环保法审议了4次。2014年以前仅仅是由个别的社会组织提起公益诉讼，很多的污染企业原来想关你关不了。那个时候会觉得确实是很困难，眼看着一片森林一片草原被破坏了，能够手上能用的武器捍卫他们的武器不够。这几年来其实是整个的这个环境法治的这样的一个体系的提升，让我们多了一些特别重要的工作的手段。凡是在辖区的市人民政府的民政部门登记的环保社会组织，这样呢就可以提起公益诉讼。建立一种这个环境损害赔偿金的监管机制，这个监管机制包括这个钱应该有谁管，这个钱应该怎么花，花在哪儿，应该有一个规定。公益诉讼的发展让环保组织真正发挥了它的监督作用。等到2015年1月1号环保法生效以后，在一年内又提起了90多起的公益诉讼，呈现了爆发式的增长，而且呢也真正实现了公众参与，实际上就实现了我们依靠群众大家动手这样的在一开始的那个宗旨。我对中国的这个生态文明建设和环境保护的发展充满信心。